为中医的观点来讲，肺部是一个需要好好照顾的器官，因为肺部对环境的变动真敏感，所以爱远离家扫，一定爱好好保养肺部，而且爱避免接受容易造成家扫的环境甲食物。这样子就不会念错。中医认为肺部对温度、饮食的刺激较敏感，所以容易受到伤害。特别是人伫感冒以后，病毒会伤害肺部系统，所以就会造成家扫的现象。中医伫个《黄帝内经》有讲到，五脏六腑皆令人渴。伊意思讲，扫毋是不止啊肺脏的问题，伊嘛有可能是你的胃食道逆流，还是讲你心脏无好所引起的。所以民众啊，拄着有扫的时阵，爱注意，毋好伫买止扫药啊来食。扫就是要让你的痰排出来，老的身体颠倒搁较无好。其他比如讲，当时扫是规工扫，还是讲透早场暗时扫。搁有一种就是半暝3、4点时开始扫，一扫就爱扫20-30分钟，这有可能是气喘。是讲扫的时阵爬开坐落也好，迄有可能有心脏的问题。对有家扫的民众，伫看病的进前，爱加注意家己的病情状况。伫看诊的时阵，这些资讯会当提供予医生做诊断的参考。当民众伫家扫好较利的以后，千万毋通食冰，搁食咸的，也是吹着冷风，才会当减少对气管的刺激，早日远离家扫的痛苦。刺激，好。